超爱的 Tiffany 来。这个门窗罐呢，怎么样拥有？就是4次安利公司的特惠买3盒 Double S， 不管是盒装还是普通包都有送哦，超棒的。好，那我接下来先介绍一下这个门窗罐。这门窗罐是什么？先打开来看，门窗罐跟保险不一样。来，它会送一个很可爱的汤匙，可爱的汤匙。再来是把它打开，它里面就空空。那我今天要教大家做什么呢？大家有看到这个材料吗？就是要教大家做香菇鸡